能这么对小花呢？她是你女朋友，她约你见都不见她，你知道她心里有多难受吗？我不知道，跟你说了我才知道。你现在赶紧去找她道个歉。幼稚，我不去啊，万一碰上你爸，没完没了了。他也是你爸。我姓高，将来得进高家祖坟，所以那肯定不是我爸。我有自知之明，我也就是个贴牌货，你才是原装正品。文道每一天都在提醒我，要么跟他女儿谈恋爱，要么滚。你这么说对小华特别不公平，他把你看作比他的命还重要，知道吗？我又没要求过他这样。我知道那两人在一起是最最好。那你就干脆拒绝他，你不要让他有任何想法。我已经拒绝过他无数回了，我不爱他，从来未来后来都没爱过。那算我求你行吗？你去找他谈一谈，跟我空了再说。你什么时候有空？我以前谈了那么多恋爱，你从来都是不管不问，怎么就他你这么关心？你喜欢他？哎，我真服了你了，我肯定跟他说清楚，行了吧？火锅穿成这样了，不怕一身味儿？没事儿，我喜欢吃火锅。你不爱吃，你一吃辣的就起痘。跟你吃过这么多次了，我现在也可以吃一点了。小花，算了，真的算了吧，别拧巴了，咱俩真的不合适。你是挺好的，不过我现在把你当妹妹一样看，真没感觉。我觉得我们现在这样挺好的，你工作忙没时间陪我，我能理解啊。你看你这一闲了，不就约我了吗？文小华，你也是女神级别的，你别这么作践自己行不行？你这么对我，让你那些追求者的脸往哪儿搁？其他人我管不着，我只知道我跟你是我追的你，没有什么作不作践自己的。问题现在就在这儿啊，是你追的我，不是我追的你。我没有死气白咧的对你好，说明我不珍惜你，懂吗？你说你大好年华貌美如花，你跟我这一个无能的人在一起有什么劲呀？没关系，反正你谁都不爱。谁说我没爱过？我爱过一次，被伤了而已。你被伤了，现在就来伤害我吗？佳明，你就不能稍微对我好一点吗？这么多年我对你的付出，所有人都能看得到，怎么你就看不到呢？如果你想追求一个投入和产出比的话，我只能求你在我这止损吧，无回报。为什么呀？我到底需要做什么，你才能对我好一点呢？有的时候，我甚至羡慕你的病人。爸，爸，你怎么了？爸，爸，你怎么了？爸，怎么了你？傻子，爸，带药了吗？没病啊。看我。怎么了？看我。别慌，我是医生，现在赶紧打120。快！把他脚垫起来。这次叫你来，就是为了还你这个。以后别再加我照片了。